客气，我可以。决定是我的，你就带我。那旁边那个男的，哦，要呼叫的。那个男的是谁啊？不认识。是不是那个叫什么什么松一啊？不认识。谁？都没听说过。我在录像哎，但是也没有啥好录的。对啊，什么都听不到。对。他裤子不能长一点吗？听唱你怎么打着？不知道。我想知道他们俩说话，他们俩能听懂吗？一个说韩语，一个说中文。就嘴巴动一动吧。